那么我们今天再看劳动教养，为什么说提到要废除它呢？这里有个重要原因，当年的劳动教养我们不能否认，它起到了相当积极的作用，解决了你比方说这巩固社会主义政权的问题，也解决了社会治安的局部好转的问题。但是随着时间推移呢，劳动教养毕竟没有写进法律。那么进入80年代以后呢，中国进入了立法时期。前不久呢，这吴邦国同志也说，社会主义法治体系已经基本建立完成。那我们既然是法治社会了，就不能再用行政命令的方式来解决问题，因为劳动教养是一种行政处罚方式，它并不是法律司法处罚的范畴之内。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必须要重新再审视劳教制度。第一个问题呢，相关的法律规定，只要涉及公民财产安全、人身安全，也就是财产自由、人身自由这样的事儿，必须得走司法程序。这什么意思呢？你比方咱拿拆迁，为什么国有土地上房屋征收与补偿条例规定，政府要强制拆迁必须得法院审判来定？就是因为政府是一级行政部门，他拆迁的话，强制拆迁这是侵犯公民的财产自由，必须走司法程序，得法院经过核实可以强拆你才能。同样人身自由也是必须得走司法程序，可是劳动教养呢不用走司法程序，跟法院检察院没关系，原先是公安和劳动部门就可以定，后来劳动部门也没了，就公安一家就能定，他自己就可以定来劳教。而且更重要的是呢，公安一家中定，自由裁量权都在他那边，容易造成公安权力的滥用。我自己定完了，公安部门定完你劳教了，同时也没有检察院和法院作为监督审理，就容易造成公安权力的滥用。劳动教养制度应该说具有鲜明的时代特色，它是那个时代的产物，按说应当与时俱进，到了时候就应当废止。而且从法律上来讲，很多法律专家说，我们国家的法律只有说什么才能够限制公民的人身自由，只有立法机关才能够决定。而这样的一个劳动教养制度，它是公安部，当时的公安部就能够决定，我来决定抓不抓人，然后我再去抓人。也就是说公安部他既是裁判员又是这个教练员，因此他是不符合法律，制造了不公正。为什么这么说呢？你看啊，说这个你违法的轻微行为有这个拘役有管制，然后就咱一般说拘留吧，哎，然后劳教，一般情况下说半年一年，那么判有期徒刑的才多少？有期徒刑的4年以下的有的是，而且判刑的他可以缓刑，劳教没有这个。也就是说有时候轻微违法犯罪行为劳教针对这个吗？比那些重度违法犯罪行为受到的处罚还大。在第三点，咱们原先说反革命分子啊、坏分子，这都是历史造成的啊，这咱们当时来说处分他也是正确的，说大错不犯小错不断，这都对，因为这部分确实准，应该就即使没有劳动教养制度，应该有个别的制度来管住这帮人。可是问题是后来80年以后，涉及赌博、淫秽物品的，也送去劳教了。你看北京就搞过这个吗？比方说这个嫖娼的，直接就送去劳动教养了。有的时候这种处分比那司法上法律判的刑还严重的，像湖南永州唐慧那个案件，那不就是自己女儿被人强迫去卖淫了，她上访，最后她把她送进去劳教去了。2006年，湖南永州，年仅11岁的乐乐遭到多人强奸、轮奸，并被弄到一家休闲中心强迫卖淫，期间备受虐待。母亲唐慧发现后想方设法救出了女儿，并多次到公安机关要求立案，结果却不了了之，直到2个月后引起湖南省公安厅关注才得以立案。为此唐慧多次上访，最终2008年4月，案件由永州市人民检察院向永州市中级人民法院提起公诉，几名犯人分获死刑、无期徒刑等罪名。然而涉及这起案件的多名嫖客和渎职民警并没有受到相应的处罚，这让唐慧难以接受。几年间他不断向有关部门反映问题，2012年8月3日，湖南省永州市公安局00分局以扰乱社会秩序为由，对唐慧处以劳动教养1年6个月的处罚。到那里去反映问题，反映了公安民警的事。他说一个大户把他老婆带到那个派出所去了，后来派出所一时没回来。他
他就问我什么时候啊，拦人家的车啊，吵啊闹啊，闹了多少的时间啊，在那里跪了没有啊，跪了多长时间啊。随后他会被押送至湖南株洲的白马垄劳教所。此事被曝光之后立即引起了广泛关注，新华社就此案发出了三问，其中一点就是唐慧被劳教是否恰当。事后经过湖南省政法委调查组调查确认，唐慧事件确实存在问题。2012年8月10号，唐慧的劳动教养决定经复议被依法撤销。针对唐慧案，人民日报刊文称应尽心呵护公众对法治的信仰。这种劳教对象的扩大带来了非常多的问题，劳动教养的一个适用对象它是慢慢的在放大。那么有的地方的行政机关甚至出现了滥用劳教权的现象，那么这个方面人们的反响很大。当初啊是为了解决一些大错不犯小错不当又不构成违法犯罪，但是在社会上啊又造成一定的影响又没有固定职业的人，给他们一个改正错误改，但是后来就演变成一种跟当初的初衷啊很相违背的一种限制公民人身自由的一种做法。所以眼下来看，废除劳教制度是必须的，就包括我们认为应该改革劳教制度的终极目的也是要废除劳教制度。